41岁嘅杨思琪呢日宣布好消息，话揾到佢嘅爱的森林啊！不过更加震撼嘅系，佢宣布再度怀孕，已经陀紧第二胎啦。佢仲话原来喺年中嘅时候已经同圈外男朋友住咗拆噶啦，不过因为男朋友系圈外人，所以都想保持低调。思琪妹2012年生咗女女杨卓颖之后，独立养大女女，一路都系专心工作，感情就未有着落。今年佢推出单曲《爱的森林》嗰阵，就向大家分享爱情观，话相信真爱一定会再次来临。原来嗰时都已经来临咗啦。思琪话呢次生第二胎都系计划之中，女女知道姓咩做家姐之后，仲非常开心添。